不搬运工厂。看后边卸车的，这个机器就是打树根子的机器。今天两份活，一份是打树根子，把树根打掉。今天这个活比较多，这两天。今天猴哥把儿子带来了，儿子负责打树根子，我跟那个猴哥去村里边做个活。还有大机器，这不是这些天儿子会打，能打着吗？今天就干这家的活，这家的活看见树根子，千万注意，这里有燃气管，千万注意了。看见树根子。就打这个树根，把这树根打完了，你给我录。猴哥，给介绍一下这树根子。对对，把这树根子打了，这不出现地上，这干活的猴哥干活从来没拉树根就这么高，咱这人干活得拉就这么高根。行。一会儿把拉完你再打，就咱现在。今天把这树根子再打到地下去，然后上面铺上土，先铺上草。客户的要求，这是上一个谁给拉的树，把树根留这么长。太旧了，给它换成个新的。这个花坛需要用木头垒一个花池子。这个木头都烂了，完需要换新的。猴哥去买了几根新木头。今天我跟猴哥把这个花坛做了，然后小猴呢去把那边树根子给打了。今天的活。看看。看点吧，等我看。看，看猴哥，一只小狗。这房子越收拾越漂亮啊。行了，把那六个木头给我抬这里。连着呢，再来一下子呢，就是连上呢，必须得掏一下。看猴哥在刨呢，这下边有煤气管子，猴哥把儿子弄来了，为了安全，因为儿子比较专业一些，别把那管子刨漏了。看猴哥，专业不专业的？哎，猴哥不知道是猴哥行李不好这。父子齐上阵呐，什么树根都不给他干出来。看，这大树几十年了。小猴上阵了，爷俩齐上阵呢。行，差不多了，我先打一下。打吧。你告诉我咋起，半箱我你打。看启动，看启动。电打火的。跟开四轮子差不多，它也是一拽吧，启动了。电打火。电打火啊，电带启动机的。对。这是钥匙。小猴是滑铁卢学工程的，对这东西小猴是小儿科。
俩水头。什么叫水头啊？这整个就不是水塘。啊，这么深呢？只有政府能开一关的。这么深呢？对。你看这水塘，你看这儿，你看，看，看着。啊，每家都有。对。我们家也有。家家都有。对。他这太深了，后加的土吧？你原来是跟那个他的土后加的。后加的土，这你啥意思呀、啊？给他整个树根子给他搁上。完了，顶上有的搁这玩意盖。啊，就知道这东西，到时候一取它就行了。长短不能长了。电缆线，这块给它整一整，就整一整，这直溜了，要不歪的。草皮给它拿锹锹给它戳掉点，或者那边往那边去一点，对，它就能直溜。开打完了。打完了，打啊！这把这块打碎了，这块打碎了，这儿给我打碎的，那块打碎就得了。看后边都有劲儿，这大木头老沉了。不行了，烂掉。原来的木头烂了。好多年了，到那这会要换新木头。好过这木头最少二十年呢。那这二十年，三十年就。是不？这房子可能盖就这木头，都烂了底下。烂。地心刚烧，后边在这抄平呢，把这个槽整平了，然后木头给它落上，一固定，土一回填，这活就完事儿。加拿大的活呢，就是我上这个猴哥两瓶。酒那个玩意儿嘛，可好，大热天给我买咖啡去，家俩小孩呢，给他买咖啡去，给猴哥买咖啡，买汉堡，给猴哥还有白酒，对，给我的五粮醇，猴哥感动的不得了啊，耽误了半个月了，不耽误半个月，猴哥今儿也得回报回报，猴哥买点那东西，猴哥这网友真好，猴哥是知恩不报啊，工程进入收尾阶段，这是猴哥最后一个钉子。哎，网友们看看这个花坛做的怎么样，这木头跟地下连在一起了，原来这木头就拿走了，这都给它弄好了，看实用的道理，直接装就行，装做好了。